注意，这不是演习。 这是黑龙江警方抓捕抢劫杀人犯的真实画面。该男子伙同另外两名男子制造了一起当年震惊全国、令人发指的抢劫杀人焚尸案。打幺九九，他们又看的时候，看发现这菜刀怎么有尸体还在烧呢？马上又打了幺幺零。结果发现呢，是一名男性尸体，这已经烧的都碳化了。死者已经碳化，证物已经烧成了灰。今天我们就跟随警方的脚步，看警方如何从一堆灰烬中还原案件真相。 白天不懂黑的夜，元宗陪你看世界。时间： 2009年春节，没过多久，地点：黑龙江大庆市赵源县某村。晚上，村里堆的柴草垛突发大火，119迅速赶来。正在灭火的时候，突然，火堆里一具烧得焦黑的尸体赫然出现在人们面前。打119，他们又看的时候，看发现这菜垛怎么有尸体还在烧呢？马上又打了110。 结果发现呢，是一名男性尸体，这已经烧得都碳化了。由于夜黑风高，不便勘察，警方决定封锁现场，等待天明。谁知第二天却下起了鹅毛大雪。然而困难再大，挖地3尺也要提取到痕迹物证。很快，法医给出了尸检报告：死者是一名25岁左右男子，身高约1.75米。死者生前头部遭11次钝器打击，真正死因是勒颈窒息而亡。但是问题来了。 通常打击头部都是正上方垂直方向，而死者头部的窗口是斜向打击伤，也就是说，死者极有可能是睡着的时候躺着被人袭击头部。另外，因为所有窗口都较浅，说明凶手力气小，不排除女性作案的可能。要么凶手在一个狭小空间实施打击，使不上劲。大案粉都知道，但凡这样的案子，第一步就是要确认尸源。从死者穿的名牌衣服可以看出。 死者生前或许是个有钱人，大概率不是周遭的村民。另外一截 未燃尽的牙膏皮，说明他极有可能是出门在外。被烧毁的 U 盘和几张碳化票据残灰，说明死者是个文化人或者商务人士。如何才能解开谜团？警方决定从碳化票据上寻找马思主机。他已经碳化的那灰灰烬里边，一层层玻璃层玻璃，然后把它固定。 固定呢，其后研究室一层层开。几天后，经过精密的处理，技术人员终于挑战了不可能，将模糊不清的字迹部分还原了。507-0530像是一串电话号码，汽车燃烧后应赔付这几个字又是什么意思？另外，长春和四平这两个词也有出现。结合那半截牙膏，难道说死者经常往返于长春与四平？经查，那个最完整的电话号码507-0530。 原来是四平自来水公司水费单上面标注的投诉电话，这个人他应该是在四平市生活居住的可能性比较大。正因为这样，是他才有可能有当地自来水公司交费票据。这下好了，搜索范围缩小到四平市内。另外，警方根据汽车燃烧后应赔付这几个字眼判断，死者极有可能是从事保险行业的工作人员。于是，范围再次缩小，只要对四平所有保险公司进行排查即可。终于。 当侦查员找到最后一家保险公司时，有了结果。公司里一个名叫小爱的23岁男业务员，于3月11日失踪了，至今杳无音信。2日后，警方通过 DNA 比对，确认了死者正是从外地到四平工作的小爱。经调查，小爱在3月10日晚与朋友一起喝酒，喝到12点，随后小爱晃晃悠悠地借了朋友的小车开走了。此后，小爱连人带车不见了踪迹。 要取小爱的通话记录，发现小爱在12点至凌晨2点15分之间与同一个号码通了4次电话，2点15分以后就没有了活动迹象。警方猜测应该是休息后遭到歹人袭击。如果找到最后与小爱通话的人，也许就能解开谜团。几天后，警方终于找到了32岁的李丹，他是某娱乐场所的收银员，也就是与小爱最后一个通话的人。等等，前面讲过不排除女性作案的可能。 难道就是他袭击了小爱？据李丹描述，他自己是离异单身，虽然在娱乐场所上班，但私生活非常简单。李丹比小爱大10岁，与小爱是未公开的情人关系。3月10日晚12点过后，
小爱打了三次电话给他。由于知道小爱喝了酒，最后一个电话李丹主动打给小爱，并在自家楼下二人见了一面。接着分手后，李丹叫小爱开车注意安全。经警方核查，李丹确实没有作案时间与动机，那么小爱就一定是在2点15分与李丹分手后遇害的。小爱究竟是被人报复，还是被人打劫，亦或是其他？案件至此似乎是陷入了死胡同。正当警方陷入迷茫之时，绥化警方传来消息说发现了一辆被烧毁的小轿车，经查正是小爱向朋友借来的车，车内发现的血迹经化验也正是小爱的血液。调取监控录像后证实，3月11日深夜，小爱睡在车里遭到三名蒙面男子抢劫袭击，他们在车内狭小的空间打击小爱的头部11次，由于空间有限并没有对小爱造成致命伤害，于是他们掐住小爱的脖子致其死亡，并开走了小爱驾驶的小车。如此胆大包天、穷凶极恶的歹徒，如果不快速缉拿归案，后果将不堪设想。警方立刻提取道路监控，发现3月12日歹人将抢来的车辆更换了车牌。3月14日车辆被歹人开至绥化境内烧毁丢弃。他以抢财，以这个侵财为目的，以抢车为目的，那么这起案子办完了，钱花完了，他是不是还得已经得逞一次，是不是还得继续得逞？警方通过被抢车辆运动轨迹判断，嫌疑人应该就在绥化几个相邻县市活动，于是警方展开了全方位排查，特别是针对出租车司机进行走访调查。果然，一名出租车司机给出了一条重要线索。司机师傅说，他在3月20号拉了一个奇怪的人，这人说要去一个非常偏僻的地方接两个男人，而那个偏僻的位置正是焚车地点。警方立刻对这个奇怪男人上车的地点进行了暗中调查。那么经过我们的2天的工作，就在我们这个望奎啊，四月槽就反映出有这么一个叫武奎的，是外来暂住在这个望奎的这么一个人。原来呢就是在外边打工啊，近期的在家，因为没有工作。同时有人反映出看到这个谁武奎他们前段时间开了这么一台白色的马达车。而出租车司机看到武奎的照片后，也十分肯定地告诉侦查员，这小子正是那天打车的男子。2009年4月3日深夜，警方秘密潜入武奎家中，将正在打呼噜的武奎活捉。到案的武奎迅速交代了自己伙同另外两名男子抢劫杀人的犯罪经过。据武奎供述，他们三人自以为已经将被害人以及所有犯罪痕迹都烧成了灰烬，所以他们大大方方地活动，过着无忧无虑的日子，也根本没想过跑路。根据武奎的交代，警方连夜将另外两名嫌疑人梁志平与李伟东活捉。可笑的是，李伟东还试图用冷兵器与警方掰掰腕子，简直是以卵击石。历经24天，这起震惊大庆的抢劫杀人案成功告破。原来3月10日晚，小爱因为酒喝多了，与女友通完电话以后，就将车停靠在路边，连车门都没锁，就在车里呼呼大睡。凌晨3点多，武奎、梁志平与李伟东路过车辆时，拉开车门，就在车内动手将小爱杀死。随后三人拉着小爱的尸体，路过大庆市赵源县某村时，发现路边有柴草垛，于是便将小爱的尸体扔进点燃的柴草垛里毁尸灭迹。三名凶恶的歹徒必将受到法律的严惩。可惜的是，小爱酒后驾车，深更半夜睡在车内，不熄火不关车门，都给了歹人可乘之机。所以说，还是那句老话，出门在外，安全第一。散会，晚安，马卡巴卡。晚安，元宝们。